本次台积电给出的一季度指引大大超过市场预期，收入端的超预期，表明公司在一季度继续成长的信心；毛利率的超预期，更是彰显公司的行业地位和继续提升的盈利能力。台积电于北京时间1月13日下午的美股盘前发布了2021年第四季度财报。截止2021年12月，要点如下：一、量价继续双升，季度收入再创新高。四季度台积电收入实现157.4亿美元，基本完美落在此前指引上限154到157亿美元。季度收入的环比增长，其中出货量的维度带来贡献2.2%，出货均价的维度带来贡献3.5%。季度收入增长主要来源于大客户新机出货的拉动。二、价格端继续推动毛利率上行，原材料涨价压力按下暂定键。四季度台积电毛利率52.7%，略超彭博市场一致预期52%。本季度毛利率的提升，除了出货均价因素之外，还有一个好的迹象，本季度摊销之外的其他制造成本意外收缩。考虑到这里面主要是人工加原材料，而人工一般很少下降，可以合理推断硅片等原材料价格刹车也明显释放了毛利，而且这个是有持续性的，后续毛利还能持续改善。三、5纳米制程再创新高，整体收入向先进制程迁移，智能手机和高性能计算仍是台积电最主要的下游应用。本季度台积电5纳米制程占比继续提升至23%， 7纳米以下制程收入占据半壁江山。随着2022年下半年3纳米制程的量产，台积电的整体收入有望向先进制程继续迁移。四、台积电业绩指引大超市场预期，2022年一季度预期收入166到172亿美元，市场预期158亿美元，和毛利率53到55%，市场预期51.8%，收入和毛利率双双大超市场周期论的预期，分别来自于收入方面的量价继续提升，盈利能力上材料成本端首次出现季度下滑的表现。同时，公司把自己全年的收入增长指引则定到了20%，公司一季度预期中值同比增31%。2021全年同比接近25%，与市场预期21%基本一致。不过由于全年不像一季度确定性高，不排除台积电在全年目标指引上有意给的比较保守。整体上来，台积电四季度财报整体上市场已有预期，譬如季度收入上由于每月经营数据的披露基本已被市场消化，相比而言，季报中的毛利率表现更为关注，而毛利率的表现还算是比较好的。但显然，这份业绩送出的真正过年礼是在一季度预期，超的实在过猛。虽说全年指引平平，但很大可能是特地保守。在当前行业周期顶即将到来之际，台积电的强劲业绩也似乎进一步说明了，它作为高端制造的龙头，产业链上下游高度仰仗它的高端交付能力，它的周期因素已经越来越弱，自身能力更强。不过，台积电本季度率先发布的财报，对整个晶圆制造行业也有一定参考意义。一、晶圆制造行业的需求依然旺盛，台积电的出货量在本季度继续增长，公司大幅拉高了四季度的资本开支，继续进行产能扩张，体现了台积电对晶圆旺盛需求的信心。二、持续涨价的原材料或按下暂定键，有望释放过去被挤压的盈利能力。在过往的4个季度中，台积电的其他制造费用从743美元片增长至934美元片，原材料等制造成本的上涨，挤压了晶圆制造厂的利润。而在本季度，台积电的其他制造费用年内首次出现环比下降，随着原材料等制造成本上涨压力的减退，晶圆制造行业的盈利能力有望获得一定的释放。具体财报业绩上，长角海豚君详细分析主要关注的以下方面：台积电收入再创历史新高，从量和价的维度分别贡献了多少？台积电本季度毛利率如何？是否再继续提升？哪个下游应用推动台积电实现季度增长？ iPhone 新机发布后，先进制程的占比是否提升？台积电各制程节点的情况怎么样？长角海豚君带着这些疑问来财报中寻找答案。收入端量价齐升，iPhone 新机成主要驱动力，
台积电在2021年四季度实现营收157.4亿美元，符合此前业绩指引上限154到157亿美元，再次创公司历史季度收入新高。本季度收入环比增长5.8%，主要来自于美国市场大客户新机型发布后对5纳米芯片出货提升的带动。台积电的季度收入，由于每月经营指标的公布，市场预期相对充分，而对季度财报的分析，长角海豚君更注重在收入增长的主要动力来源。从量和价的维度来观察四季度收入增长的主要推动力。量的维度，四季度台积电的晶圆出货量3.7万片，环比增长2.2%。从主季度看，台积电的晶圆出货量仍维持稳步提升的状态。再结合资本支出情况，台积电本季度的资本开支达到84.6亿美元，同比增长165%。公司对半导体市场的整体需求仍保持乐观，产能处于扩张期。片寸效等。价货出均平原金的电机台镀锻4度微的价26美元片，环比增长3.5%。由于台积电的收入90%来自于12寸晶圆，并且一半的收入来自于先进制程，虽然成熟制程涨价对台积电有带动作用，而台积电的业绩其实更多的受12寸晶圆价格及自身产能结构的影响。本季度台积电出货价的上升主要受iPhone 13系列手机对5纳米制程的拉动，结构性提升了公司出货价。毛利及毛利率材料成本端的下降，有望增厚制造端盈利能力。台积电在2021年四季度实现毛利82.9亿美元，环比增长8.6%，环比增速高于收入增速5.8%的原因，主要在于毛利率的进一步提升。四季度台积电的毛利率52.7%。接近指引区间上限51%到53%，略超市场预期52%。四季度公司大客户 iPhone 13系列的出货，提升5纳米制程的占比，进一步拉升公司毛利率。四季度台积电毛利环比增长8.6%，其中收入的维度带来贡献5.8%，毛利率的维度带来贡献2.6%。通过每月经营数据，市场对台积电的季度收入基本有所预期。而毛利率将是季度分析的关注核心，对分析本季度毛利率提升的主要驱动力。等效12寸，毛利等于出货价、固定成本、可变成本。出货均价，四季度台积电出货均价约4226美元片，环比增长144美元片，主要来自于5纳米制程占比提升带来结构性拉动和行业景气度部分产品的提价。固定成本折旧摊销。本季台积电平均固定成本约1067美元片，环比增加13.7美元片。可变成本其他制造费用，四季度台积电平均可变成本约933美元片，环比减少0.7美元片。四季度其他制造费用是2021年内首次出现季度下降，此前原材料价格上涨对制造厂利润有挤压作用，现在原材料价格下降趋势明确。其他制造费用的下降会持续增厚公司毛利率。由于晶圆制造的原材料具有一定的行业通用性，从台积电本季度其他制造费用下降来看，晶圆制造行业被原材料上涨所侵蚀的利润空间有望在价格下降时释放。综合以上拆分，本季度台积电单片毛利2225美元片，环比增长131.4美元。本季度毛利率52.7%，实现1.4%的提升，主要来自于出货均价提升，其中主要受益5纳米占比提升的结构性拉动。通过台积电本季度的单片晶圆成本分拆，公司本季度在制造成本端的压力有所减小。一个不错的迹象是，此前原材料的持续上涨对公司利润有所侵蚀，而随着其他制造费用的首次出现下降，公司及行业制造公司的盈利能力有望提振。晶圆结构端5纳米占比创新高，先进制程已达半壁江山。3.1晶圆收入占比按应用类型，在台积电的收入结构中，智能手机和高性能计算仍是公司的主要收入来源，占公司收入的80%以上。本季度中，各领域的收入占比情况与上季度相比基本一致。3.2晶圆收入占比按制程节点。按四季度各技术节点看，5纳米收入占比达到23%，
创历史新高，主要由于大客户苹果的 iPhone 13系列在下半年出货的拉动，结合7纳米的收入占比27%，两项合计占比达50%。7纳米以下制程已经成为影响台积电业绩的关键部分，而8寸片对应的成熟节点虽然在供需紧张的涨价周期内，但在台积电的收入中占比较小。由于台积电与同行业其他上市公司在制程结构上的差异，台积电的业绩表现及股价和其他同行可能会有差异。参考台积电新工艺的历史推出节奏看，一般会间隔2到3年的时间推出新一代的工艺制程。当前量产的5纳米是于2020年下半年推出，从历史节点看，新工艺有望在2022下半年推出。台积电总裁魏哲嘉在法说会表示，3纳米制程进展符合进度，将于2022下半年量产，届时有望给公司晶圆价格和收入提供新动力。台积电的整体收入结构有望继续向先进制程迁移。3.3 晶圆收入占比按地区，北美地区仍然是台积电最大的金主，本季度在台积电的收入占比继续提升至66%，主要由于大客户苹果新手机的出货拉动。亚太地区和中国是台积电除北美以外最大的2个收入来源，都有12%的收入占比。中国地区的收入占比从去年同期6%提升至本季度的12%，是同比提升最为明显的地区。主要原因是原本华为是台积电在中国的重要客户，随着2020年4季度客户订单的退出，中国地区收入占比出现大幅回落。本季度中国地区收入重新提升至12%，侧面验证国内其他芯片公司不断发展，正在弥补华为此前退出的产能。台积电本季财报整体上市场已有预期，其中在季度收入方面，每月经营数据的披露基本已被市场消化。相比而言，季报中的毛利率表现更为关注。台积电本季度毛利率52.7%，略超市场预期的52%。主要得益于晶圆价格端的提升，客户愿意为公司优质的产品买单。台积电本季度率先发布的财报，同样对整个晶圆制造行业有参考意义。晶圆制造行业的需求依然旺盛，台积电的出货量在本季度继续增长，同时公司更是将季度资本开支提升至84.6亿美元，继续进行产能扩张，体现了台积电对晶圆旺盛需求的信心。持续涨价的原材料或按下暂定键，有望释放过去被挤压的盈利能力。在过往的4个季度中，台积电的其他制造费用从743美元片增长至934美元片，原材料等制造成本的上涨，挤压了晶圆制造厂的利润。而在本季度，台积电的其他制造费用年内首次出现环比下降，随着原材料等制造成本上涨压力的减退，晶圆制造行业的盈利能力有望获得一定的释放。相比于4季报，市场更关注的是公司对未来的预期。本次台积电给出的一季度指引大超市场预期，收入端的超预期，表明公司在一季度继续成长的信心；毛利率的超预期，更是彰显公司的行业地位和继续提升的盈利能力。